从游戏内容来看，凯文是一个智商非常低的角色，并且从遇到敌人就开始抱头趴下的行为来看，他也没有任何战斗能力。理论上来说，作为一个雇佣兵，即使是脑袋受伤了，也应该保留有一些战斗的本能。种种迹象表明，凯文极其不像是一个训练有素的雇佣兵。那么他到底是谁？这期视频我们就来一探究竟。我们能够在开场动画中看到凯文的身上别着凯文的名字，但是凯文极有可能不是这一角色的真名。在很多情况下，别在士兵胸前的名牌会被认为是军事呼号，这是军事通信的唯一标识符，就是这名士兵在任务中的专用昵称。那凯文的真名叫什么呢？众多线索指向了罗宾这个名字。第一个线索是，如果你想在游戏中召唤一个凯文，需要在控制台中输入 @Tractor Robbie 而非 @Tractor Kelvin。而第二个线索则来自我们能够在游戏中找到的一本书 Dreaming in Hollow Grass。在这本书的背面，我们能够看到一张非常像凯文的照片，而介绍称照片上的这个人名为 Robin Crown。Robbie 和 Robin 的读音非常相似，并且都能够被认为是 Robert 这一名字的昵称或变体。这是一本关于全息摄影的书籍，内容介绍了全息摄影的历史以及对现实是否真实的思考。书本的背面介绍说到 ，Robin Crown 是现代全息摄影技术的首席研究员，在国际全息摄影研究所担任兼职教师，且拥有新时代科学学士学位。从这一点上看，凯文确实和身怀绝技、精通各类战斗技巧的雇佣兵扯不上什么关系，所以他极有可能是一个科技研究员的身份被请上岛的。那富豪普夫顿或者说普夫顿公司请他上岛，为了研究什么呢？极有可能是外星文明。从整个游戏流程来看，个人认为唯一能够和全息摄影或者全息投影这类技术扯上关系的，只有结局中在立方体里出现的那座异星都市。所以普夫顿公司内部的员工或者是普夫顿本人，非常有可能通过某些渠道获得了与异星都市有关的一些图片或者文字资料，并且提出了那座都市是否有可能是全息投影的疑问，所以才会请凯文，准确点来说应该是罗宾这样一位相关领域的专家上岛研究。以上就是我对凯文的一些猜测，不知道你们是否认同呢？如果有其他的看法，也可以分享一下。